哎，老板好。哎，主持人好，还有我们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建华。那老板很年轻，跟我们讲一下你当初怎么接触咖啡的。跟各位来分享哦，当初会接触咖啡的原因，是因为我在大学念书就读的时候打工嘛，然后到他咖啡厅打工。那时候呢，认识了一个咖啡师，他是从日本留日回来的，那他学了一手的好功夫。然后在看他冲泡这个咖啡的时候啊，就觉得哇，怎么可以这么帅？然后呢，再喝到他煮的咖啡，又觉得天哪，咖啡怎么可以这么的神奇？不是像一般人对咖啡苦的印象，而是喝下去那杯咖啡是甘甜回甘，然后在口腔里面呢充满着香气，迟迟不肯散去，让我非常的惊艳。从那一次开始呢，就开启我对这个咖啡的兴趣，产生兴趣，然后就想要钻研它、学习它，这样。那时候整个过程是让你感觉有点像日本茶道一样嘛，就是它很有仪式，然后它又有很多这个标准的一个做法，这样子。对，就是你会觉得它就是一个很深的一个文化，然后散发出，应该要怎么讲呢？就是会让你感动啊，那个画面，你会觉得说，真的有点像我们中华文化这个茶道哦，这个的感觉就是富裕有很深的一个文化在里面，你会特别想要去了解它，然后去知道说，哎，这一个文化它里面到底含义有哪些东西？然后喝了那杯咖啡之后，后来在台湾接触到很多咖啡店，那时候会不会有落差？就觉得，哎，怎么差那么多？其实有因为喝完了那杯咖啡之后，到坊间一些咖啡店喝了就觉得就一直找不到像那它种那味种道，味道。对，然后后面就是因为在跟师傅聊之后，他跟我说这个叫做精品咖啡，就是跟一般的商业咖啡不一样，所以我才了解啊，原来咖啡有分精品跟商业。所以这之间的差异性是非常大的，对，这个风味上的差异性是非常大的。所以你后来就怎么样去追求所谓的精品咖啡这条路？后面但打工就是接触的也有限嘛，可能就是了解到皮毛而已。那在退伍之后就到美国，因为知道美国有个精品咖啡协会，那时候美国精品咖啡协会在世界全球来讲是算是一个数一数二的一个翘楚。哦，那也有很多的国际认证都是在那里举行，在那边认可的。所以，因为因缘际会之下呢，跟朋友认识，然后到美国去学习。那时候是到一个德州一个咖啡烘焙厂，然后那个咖啡烘焙厂的老板他是精品咖啡协会的 chairman，然后从那边学习到整个精品咖啡的架构，那时候才了解啊，什么叫做精品咖啡。从产区到生豆摘采，到后制处理，到烘焙，到 barista 的冲煮等等等，这些全部从无到有，一个一个的环节全部拆解、学习、了解。然后那一年你花了多少的成本，花了多少代价？基本上我在那边打工，其实也没花什么钱，就是薪水换，等于说是在那边打工换学习这样子，所以也没花到什么钱这样子。对啊，你怎么会想到从大学的喝到一杯很好喝的咖啡，然后就退伍，愿意花一年的时间到美国去学习精品咖啡？因为一般人喝过就算了。因为我觉得我个性就是，当我想要的时候，我就一定要去了解，我不会想说啊，就像该哥说的，可能一般喝完就也没什么感觉这样。但这个我觉得喝到让我想要去了解它，我个性就是我一定要去想办法学习，然后了解这样子，因为这是我爱的东西。对。然后一年的时间是你觉得大概到什么程度才决定回来？其实什么程度也不是我决定的，因为那时候就学嘛，就一直学，什么都不会啊，就重新学学学，然后啊，全部都学完之后，那个有一天烘焙厂老板就跟我说，不好意思，因为我的英文名叫 Eason 嘛，他就说，哎，Eason，那现在我觉得你可以的，那你就来参加这个美国每年都有举办的咖啡师大赛。对，那他有分4个区嘛，啊，我那一区是中南区，然后说那你就来参加，你当这个demo 的选手，因为我不是美国籍，我不能比。但是他愿意用他的资源让我分享，让我去比赛，然后世界级的评审都到场帮我评分，对，然后我就说好，他就说这当做你的期末测验，然后就透过那个比赛呢，去看我到底是不是这
几个月的时间到底有没有混啊，还是到底有没有学到什么，那就经由那个评鉴啊，那我的分数也在初赛的时候啊，跟美国人比起来啊，其实我到前十二名。嗯，对，那他就说哦，那你 OK 了，对，这样子的分数他认为说我已经融会贯通了，知道怎么样去跟人家分享什么叫好咖啡，那怎么样呈现你的咖啡，了解你的风味要怎么呈现，这一切他就认为说 OK， 那你 OK， 就是有学到了。嗯，对，讲一下那个大概的比赛过程跟内容是什么。这个比赛啊 ，barista 咖啡师的比赛，它就是15分钟之内，要准备12杯咖啡，分别是4杯的 espresso、4杯的 cappuccino， 还有4杯的创意咖啡。那这个豆子呢，是由选手自己提供，对，不管你采用哪一个产区的豆子，这是你自己去选择的，对，然后你选完了豆子呢，你在15分钟的时间内，你在表演的时间当中就要告诉评审，他总共有4个感官评审，就是负责喝的，然后加上一个主审，还有2个技术评审。那15分钟前面你就要告诉评审说啊，豆子是从哪里来的，它是怎么处理的，会有什么样的风味，你今天要怎么样冲煮方式来呈现，就是解说。好，就从浓缩就是最原始的咖啡开始煮给评审喝，喝完之后呢，再加上牛奶之后它会变成什么样的风味，然后也呈现给评审。最后呢，你要看你这只豆子它有哪些风味是比较不足的，比较有缺陷的，那你要应用什么样的食材来做结合。像我跟各位分享，我那时候使用的豆子呢，它是水果调性啊，就是有偏那种水果调性的风味。可是相对的因为我用这只豆子它的烘焙程度呢，要怎么讲，就是我在做牛奶的时候啊，要让它能够有强烈的饱足感，所以会牺牲掉前段的风味，就是等于说那个水果调性的风味就会减少，因为让它就是喝起来要他们说的要很好的 body 嘛，要很好的触感，所以就会变成比较深焙一点，就不会像浅焙，所以就会牺牲掉水果风味前段的那个，对，但它的水果风味还是有，就是比较微弱。嗯，所以我在创意咖啡的部分，我就选择葡萄柚跟这个蜂蜜，把它煮成一个 sauce， 就是一个汁液这样，然后加到我的咖啡里面，然后让它去补足这个前段的风味，喝起来就会酸甜苦都有，就会很平衡。哦，所以你这样讲，不是每一个豆子都百分之百完美，所以一定有一些这个优点跟缺点，然后你要用你的创意去把它补，去把它补足。比如说像我刚才跟各位提到的是说我的比较缺少这种水果调性的风味啊，然后我就是用水果做食材去把它补足，做成果汁加进去，那喝起来就带有那个果酸。对，然后整个就很平衡。那自然分数就会是，就是会高这样子。所以你说你初赛十二名，那最后成绩呢？因为那个比赛是没有列入成绩啦，只是他告诉我的分数的弱点可能就是有前十二强这样子。所以他就认为说，你才来了也不到一年的时间，可以做到这样子的程度。他认为说我是有认真在学，那也有融会贯通。他认为 OK 了。然后那个就等于是我的一个期末测验，所以就回来台湾了。对，之后在那边比完赛就也是在那边帮忙了一个月嘛，然后就回来了。那回来你并没有决定马上开店，对不对？对，那我回来的时候一开始就是先在电子厂里面担任这个设备工程师嘛，那期间我还是没有放弃我的咖啡梦，那在担任工程师的3年期间，还是有继续跟业界的朋友都一直在接触，哪里有活动就跑哪里啊，到处去喝啊，然后有咖啡师的聚会我也参加啦，然后就在这个期间，我就也因为因缘际会啦，认识一个蛮知名的烘豆师在台湾，那他就跟我结合，然后我们就组了一个 team， 参加了2012年世界杯咖啡大师这个台湾区赛的一个比赛，那那一年就进了总决赛，拿到第5名的成绩这样子。那一年有多少人参赛？有分项目对不对？我印象中，我那一年选手如果没记错，大概有50几个到60个吧。然后比了一连比了4天。对，前面2天是初赛，慢慢淘汰。对，然后，我印象好像50个，然后取12个进复赛，12个取6个进总决赛。然后他这个比赛就跟一般的比赛不一样啦，
前六名都有奖。嗯，对，因为那时候咖啡协会认为说这个真的不容易啦，就是等于说进到总决赛就算是优秀的选手，所以前六名都会有奖这样子。嗯，所以你就是有最后进入最后总决赛，就对对对对。嗯，那他比赛的项目是什么？有分类吗？我参加的就跟美国的一样，他也是叫 barista competition 嘛，就是咖啡大师比赛。嗯，那一样的就是一样是15分钟煮食12杯咖啡给评审喝。哦，其实规章都是一样的。哦，一样的。对对对。嗯嗯，因为他还有一个叫世界咖啡协会，这是他们所定的一个比赛。对，那所以全球的咖啡师比赛都是照这个规则在走这样。所以那场比赛就几乎把台湾这个最厉害的咖啡师跟烘焙师都组队去参加就对。对。嗯嗯嗯，然后那时候就是拿到第五名的成绩，这样。所以那时候你就开始有真正的信心了，这样子。对，等于说，已经真的觉得说自己已经有到那个 level 了啦，也克服了可能过去在练习上或是在学习上的一些瓶颈，这样子。嗯，对。那唯一比较可惜的时候，我没有再继续比下去啊。对，因为那时候可能工作的关系啊。你继续比是指第二年继续比？对啊，再接再厉，因为他每年都有。嗯，对对对。好，那那时候2012，那你开店第一家店是2017，那中间又空了五年。这中间空了五年，就是我有做了一个工作，就是还蛮特别啦，就是做这种民意代表的助理啦，就地方的助理啊，什么办公室秘书啊，跑那种婚丧喜庆啊，然后处理选民服务这些事情啊。那很忙欸，那几乎没有上下班的欸。对，责任是，可是我的个性就是还蛮喜欢接触人群啦，啊，比较外向的个性啊。然后那时候其实也自己规划说，欸，刚好有这个机会，那我去尝试。等于说建立自己的人脉啦也好啦，多认识一些朋友，那未来我可能再结合我自己的兴趣开店的时候，其实多少会有帮助嘛。然后就是，哦，所以你最那时候最终的目标还是一直要开店，只是你觉得时间还没到，就是时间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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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哦，一直在酝酿。因为我其实认识很多业界朋友，就是认为始终开店做生意真的是不容易的一件事情啊。嗯，可是开店也有那种很简单的小店跟很大的店啊，那即使你一开始没有这么充沛人脉，还是可以从很小的店面开始，而且成本也应该不会太高嘛。你那时候都没有考虑说先找一些比较小的店面？没有，因为那时候也有考虑啊，因为刚结婚嘛，哦，然后也有小孩啦，种种还没稳定，很多一些现实面，可能当然像哥说的，就是你创业还是要比资金啊，可能就还是要先努力，嗯。哦，所以那时候是等于先把家里先安顿，对对对 对， 對，哦，一直到2017年差不多才开。对 对， 對。那你觉得这个选民服务那几年对你后来开店有帮助吗？有啊，就是转换跑道嘛，一样是在服务乡亲啊，只是现在我们就是提供好的咖啡服务乡亲。哦，服务的项目不一样。新屋这边很多乡亲也蛮支持的啊，也很鼓励这样子啊。对，所以你选在新屋是你是新屋人吗？对，我本身就是新屋长大，新屋出生的。嗯嗯嗯，然后新屋客家人这样子吗？对，嗯，就是住附近。对对对。嗯哼，然后后来才知道说这个地方这个新屋农会旁边有这个摊位这样子。这个就是农会的总干事嘛，理事长啊这些。就是知道我嘛，因为那时候比赛回来也有得名啊，然后就是也知道我对咖啡，因为他们那种长官都知道地方谁的小孩啊，可能什么什么的，哦，都会传来传去。对对对，然后可能就知道，嗯，然后有一次就是主任就说，哎，农会有稻米故事馆，那就想说要不要结合一下，嗯，那也帮助年轻人返乡创业嘛。对，然后就结合起来，哎，咖啡跟故事馆好像都是属于比较有文化的东西，就做一个结合嘛，嗯，那相对可以吸引，人潮来农会。对，那像我们就，欸，那时候想到说，欸，用货柜屋用成像一个装置艺术的感觉，后面有彩绘，然后就可以吸引假日观光客来啊，做个休息，买个农产品，逛个博物馆，拍个照，嗯，欸，不会说来到这边就是很单调这样子的，啊。对对对，逛了稻米博物馆，至少有好的咖啡喝，或者是你咖啡的客人跑去逛他的博物馆，就互相帮忙就对了。对 对， 對。然后2017年开店是不是真的就这么理想？这个你们彼此理想的状态就是这样子吗？其实一开始经营的时候有点辛苦啦，因为毕竟刚开始嘛，可能就是有些人不知道说我们到底是在卖什么啦，或是我们的口味怎么样啊。嗯，然后那时候就是我们就是刚开幕的时候就用一些策略，就是打一些促销啦，然后让客人可以进来品尝啊。嗯，然后像现在慢慢过去很多喝到了，欸，觉得风味都不错的，那现在就是有固定的客人在支持我们，然后老客人也会一直帮我们介绍，
嗯啊，新的客人，然后他们来到就觉得哎不错哎，然后就会再来。那现在就是慢慢稳定这样子。你大概到什么时候才开始损益两平？损益两平哦。对啊，因为一开始总是成本比较多一点。其实现在也没有损益两平啊，因为又开分店了。对啊，那什么时候才开始感觉有这个老客人回流？因为总是要一些时间酝酿。其实我经营了大概快一年呢，就是才比较趋于稳定啊。前面真的就是比较辛苦的是说我们要推广。对。来的可能说，哎，大哥，你可以试试看这个咖啡啊，可能跟你以前喝的不太一样。嗯。让人家试去了解，然后人家喝的，哎，真的有感受到，才慢慢开启了这一条路。然后这个从一开始开店到现在卖的东西有没有做调整？有啊，像我们夏天的部分啊，咖啡我们就有一款叫雷梦纳冰咖啡，嗯，就是用柠檬汁，新鲜柠檬，我们到屏东去采购的这种小农的柠檬，然后做成基底，然后再加入我们的咖啡，它喝起来就很清爽，然后又有柠檬的清香，然后像这种夏天，符合夏天，就是很多人都很爱，有时候客人一来可能就买个20几杯、10几杯这样带走，因为他们觉得好喝，然后夏天喝，哎，咖啡怎么可以这样变化？然后一般外面是喝不到的，所以他们才会特别新奇。其实外面有些有，但是就是可能口味的配比上就是还是有差异啦。嗯，包含豆子的一些差异性也会有这样子。对。然后这个现在是慢慢有些客人也会来这边跟你买豆子，甚至请你教他怎么回去自己。很多人很爱在家自己煮，对不对？其实后面发现一开始想说乡下应该没什么要喝咖啡吧。嗯。对，不像都市上班族多嘛。可是后面发现，欸，其实很多婆婆妈妈啦，都喜欢在家里自己泡啊。然后知道这边有咖啡不错，他们都会来买豆子。嗯，那我们也有卖就是新鲜烘焙的咖啡豆。那我们只要有客人来买，我都会不会吝啬啊，就会跟他分享说，你要怎么冲泡啊，用什么样的参数去调整，你在家里就可以变成咖啡大师。嗯，然后其实那些妈妈就对这些蛮有兴趣的啊，然后有时候来我就跟他们分享，回去就会泡，然后哎，真的还蛮好喝的这样。你觉得他们是本来就有兴趣，还是说因为这个被你店的一些宣传的一些影响？我觉得两者都有吧，都有。但是自己本身的兴趣也是比较大啦，因为他们会喝咖啡才会买嘛，你如果不喝咖啡没兴趣，根本是连看都不会看啊。所以这也是你来这边才意外发现，原来新屋这个地方还是有很多人爱喝咖啡。是啊，嗯，对。只是平常隐藏起来没被看到而已。应该这么说，我觉得这几年来台湾的咖啡文化真的确实有提升啦。嗯，比起早期有啦。对，就是现在因为咖啡随手都可以取得一杯嘛，对，很方便啦，所以慢慢真的有提升，喝咖啡的人口也越来越多。對，嗯，好，那讲一下你为什么今年就决定开第二个分店，又什么因缘？是有刚好朋友介绍店面还是什么？其实开分店的目的，这是也是在我当初创立这个品牌的时候就已经规划进去的。因为你看我的店名叫新屋乡啊，那我是新屋土生土长的小孩，那回乡创业为什么要用这个店名？就是希望说，我觉得新屋其实有富有很多文化啦，不管人文艺术啦，然后乡土这些，其实富有蛮深的一个文化。那我会想说，既然都已经回乡下创业，那我也爱这片土地，我就是用这个名字来命名。就是很明显，我就是从新屋起家的一个品牌，主要说，就是想说把这个品牌能够打出去，走出外乡镇，让更多人透过我们的品牌了解到我们的家乡新屋，它到底有哪些东西。对，所以就是有规划，就是想要再往外拓。对，只要我有能力，我能拓一间，我就一定要再拓。嗯，对，就是一定要让更多人知道新屋这个地方。所以第二家店的因缘是怎么样？因缘就是刚好也有人手够嘛，然后刚好也有位置，然后觉得不错，然后就也没想那么多就开了。对，所以现在就是一切都这么刚好。所以那边状况现在还不了，还并不是很。其实第二家比我一开始做的还要顺利啦，因为你已经有经验了，我们前面已经打下一些基础了啦。然后那时候开幕的时候，就是人潮各方面就是都有啊。然后有一些，因为我那边还没开嘛，杨梅还没开的时候，很多杨梅人也跑来这边买，你知道吗？哦，我懂。就分然后到那边，然后开始杨梅的客人就开始宣传，哎，新屋乡在这边开啦，不用跑到新屋了。对，然后真的开分店，真的对你的这个一些原物料的成本有分摊的一个效果吗？因为很多人就会觉得开越多，你这个越有经济规模，你成本越低，
真的是这样这么简单吗？可是我觉得其实你说省也没有省到哪里，因为本身我们店啊用的咖啡其实比一般外面的咖啡店商业的咖啡来讲，我们的成本相对是很高啦。因为你看一杯拿铁简单70块，然后我们用的咖啡都已经是精品等级了。嗯，对，所以其实你说会降多少成本，我觉得也不会啦，因为我们还是坚持我们的用料要扎实这一些，所以该付出的成本我们都是还是不会省，不会因为说我量大然后可能就是变便宜，因为用的东西它就是有它的行情跟价值在。所以得买多买少，这些成本都是固定的。就好像你去买黑尾鱼嘛，不会因为你买10片，然后老板就便宜你多少钱？不可能，因为它本来就是这样子，有质量的东西，有质感的东西。嗯，对。因为你不买，别人也会买，所以对，所以不会因为你量大就有折扣。对，嗯嗯，对。那你现在这个时间分配怎么样？就是每天都在店里吗？还是你跟你老婆怎么分工？我们店里其实还有请员工啦，也有训练员工，然后可能员工休假的时候我就会在店里顾店。那如果平常人手足的话，我可能就是两边跑嘛，嗯，然后两边跑可能就是去看看啊，有没有什么像技术上的东西要调整啊，或是一些品质上的问题需要改善，这些就可能慢慢就是变成一个就是要怎么讲，就是在品质管理的部分会比较着重。其实我们过去看到很多人，这个很多人都有爱喝咖啡，他都会想要有那个创业梦，对不对？嗯嗯嗯。那当然很多人就来来去去。那你觉得这个要开一个咖啡馆，他成功的要件到底是什么？还是说真的你技术很好就好了？因为我知道很多人失败，可能他跟客人互动也是一个他没有想清楚的一个地方，对不对？他执着他咖啡技术。对，我觉得当然。主持人刚才讲到的技术，我认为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环节，没有错。因为我们现在讲嘛，做什么东西就是要讲专业。对，你没有专业的技术，其实就不要想跨到这个门槛，因为就是外行嘛。对，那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点。那再过来，我觉得说，要成功的因素就是说，你要能够坚持。嗯，对。那可能有些人可能认为说，做个一两个月可能都没客人，他就不做了，就觉得啊那么难做，不要做了，就是往往没办法坚持。那再过来就是说，像刚才主持人提到的说，你要在客户服务的方面，要跟客人的应对进退啊，要拿捏的恰当。就是说啊，比如说客人来啊，我们就是提供最好的服务啦。这个服务不单单只是我们的产品，还有我们人与人之间的互动，对，这些都是我觉得都是比较重要的啦。对，我认为说就是很辛苦，但是你要懂得学会怎么先付出，然后才会。嗯，而且你本身是工程背景，那应该对网络宣传这块你应该蛮有那个想法的。其实网络宣传的部分，我觉得就是把它当作是一个很生活化，因为现在网络无国界了嘛。对啊，因为很多人现在喝咖啡都看评论才来的啊，他是。而且你只要做不好，马上又被人家传出去了。嗯，可是其实我也没有特别去操作，就是反正我就是很生活化。嗯，对。那网络上的评论真的就是客人活生生来，他喝到他自己评的，然后可能就是笑一下，然后说谢谢啊。然后我们店里面常日常生活周遭一些事情，我们就发出来让大家分享给大家知道，哎，看看我们到底在干嘛啦，或者说哎，我们豆子在测试的时候。然后也可以跟大家分享这一些小东西，然后大家可能就会觉得哦，这就是专业啦。所以你会自己再发一些咖啡相关的知识的文章？对啊，我们定期，像我们之前在做员工教育训练的时候，在杯测的时候嘛，杯测就是要测这个豆子的质量好不好，这些种种的我们都会发出讯息跟大家分享，或是说像咖啡拉花啦，要怎样牛奶融合干嘛，都还是会跟客人分享之类的，或者有什么新产品介绍了，这些都会分享这样子。对，然后有时候也会教跟客人分享说喝咖啡对身体有什么好处啊，等等之类的，就是很生活化的，不会说搞得太商业这样。是，这个有些人这个一开始开店啊，没客人，可是当他开久之后，客人很多，他又烦，他又累，就每天绑在店里。或者是说这个时间不自由啊，那你觉得你现在有这种想法吗？这个绑在店里有时候也会觉得，基本上我们很爱咖啡，深爱咖啡的不会有这种想法，因为我们就是
但希望客人越多越好啊，然后客人都可以喝到我们咖啡，我觉得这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啊，因为我一直在创造幸福。哦，所以你不会有这种每天绑在店里的那种？不会。嗯，对，你说，反正我们就是乐在其中嘛。是。对啊，也不会觉得累啦，也不会觉得说烦啊，被绑住干嘛？不会。好，那我们现在请我们的老板建华来帮我们这个示范一下，你算拿手的是手工咖啡嘛？对。对，手工咖啡跟意式咖啡都还 OK 这样。来，那帮我们示范一下。好啊。那我们今天帮各位示范就是我们店里卖的手冲咖啡。那我们的手冲咖啡有分成精选手冲跟高价豆手冲。那这两者的差异就是豆子的批次不同，那所以价钱也会不同。那我今天就跟各位示范，先示范我们精选手冲的部分。那跟各位分享，今天我们来冲这一支印尼苏门答腊塔瓦湖听听老树种的咖啡。这个咖啡很特别哦，它是阿拉比卡树种跟罗布斯塔树种所混种而成的咖啡。哦，那这个咖啡的风味也有别于一般我们喝到的曼特尼一样。一般我们喝到曼特尼都会觉得那个药草味非常的明显啊，然后就是很苦这样子。可是这支曼特尼呢，它很有特色的一点是在于说，它有带那种类似草本的感觉，然后呢，它又有那种奶油坚果巧克力，然后也有水果的一个酸甜感，喝起来就是很顺口，然后很甜。哦，这支咖啡是我们店里卖的最好的一个品种的一个咖啡，那很多客人都很喜欢喝。那我为各位示范。嗯，首先呢，我们会把这个咖啡豆呢来做一个称重的部分。那我们一杯的量呢，大概就是360cc。那这也是我们店里的特色。你看，一杯80块哦，就可以喝到360cc， 12盎司，非常大杯的一个分量。外面的手工咖啡，比如说像台北市啊，或是哪里这种比较高级的店，可能150、200、300都有可能，但是只有可能200多cc 或180cc。嗯，那我们这也是我们店里所坚持的，就是说平价可以喝到好咖啡，然后让客人可以喝得满足，就是 CP 值非常高。好，首先我们会先用一个容器吼，然后放在这个电子秤上面，然后将它归零，然后称重。所以我们现在要多重？那我们的比例呢是20克，20克配上360cc 的水，也就是这个粉水比呢是1:18的比例。那这个粉水比呢，就是依照个人的浓淡喜好可以做调整啊。那我们用1:18的比例，就是我们店里惯用的比例。因为发现这样子的比例呢，可以让咖啡的风味更加的完整，然后可以多层次。试过好几遍。接着就是研磨，我们在研磨的等待同时呢，会将待会要接咖啡的器具呢，先用高温的热水呢烫过吼，让它待会在萃取的时候，不要因为有温差的关系来影响咖啡的温度，甚至影响到咖啡的口感跟品质。那研磨完之后呢，会使用这个上座的滤杯，接着我会准备一张滤纸。那我们会准备滤纸呢，然后置于这个上座的凹槽内，然后呢，一样会装热水在我们的手冲壶里面。那我先装少许的热水呢，把我们的上座还有滤纸的上座呢，先用热水把它烫过。哦，也是要让它温一下就对。第一个呢，就是把滤纸稍微用热水把它洗一下，然后接着让上座能够有一个温度嘛，哈，不要说到时候在冲的时候呢，温差的关系影响到咖啡萃取的这个温度。然后接着呢，将刚才研磨好的咖啡粉呢，置入到这个滤杯里面。然后把这个粉呢整平后，让它能够均匀的分布。然后接着我就准备我们待会要冲的热水，360cc。对。然后我会习惯用蒸汽呢，把这热水呢把它打滚。因为通常一般我们的饮水机啊，上面所显示的温度吼，你出来基本上那都有温差。哦，所以我们会把它再加热一次，再热一点。对，嗯。然后接着呢，再用温度计，
哦，测量温度。那我们这豆子呢，最佳的冲泡温度是在这个摄氏90°C， 对。所以现在要稍微等它降一下，是吧？对，那我们现在就先看温度到哪里。如果高于90°呢，我会再加一些冷水让它降温。对，那如果低于的话，我就会再加热一下。那目前显示是92°嘛，我会再加一些冷水让它降温。好，现在已经到90°，那我们开始就要来冲泡这支咖啡。那一开始呢，注水的时候啊，我们会下，像我们刚才粉是20克嘛，那我们就会下20克的水，可以看这个称20克的水，就是1:1的哦水下去，让它闷蒸，先让咖啡粉能够润湿，对，就同比例就对。对。然后这个润湿的作用就是在于说，你看我们看到就是水下去之后，咖啡粉会膨胀嘛，嗯，让它的二氧化碳能够排出来，让咖啡粉呢能够粉层跟粉层之间能够透过膨胀，然后紧实的连在一起，对。哦，所以还没加之前，这个粉跟粉之间是比较有空隙的。对，就是那个老塞讲的说，吸倒啊，要润湿一下，像我们泡茶第一泡也是要润湿嘛，对不对？那我们闷蒸的时间大概就是抓30秒左右啦齁。然后现在差不多了，我们就开始第一次的注水。像我在冲泡的时候，我都习惯呢注水的时候就是往中心点去倒。因为我们用的滤杯啊是 V 型的。嗯。那你看到 V 型的结构，中间的粉是不是最深？所以我都要先用中间注水，让水能够可以完整的通过，哦，不能从旁边啊，旁边比较浅，就直接沿着那个杯壁就一直流下去了，你中间都没有煮到，哦，就会达不到完全萃取了，对。可以，我看一般人不是都要绕着这样子绕圆圈？其实我会建议啊，跟各位分享啊，你不是那么专业的，千万不要就是一直乱绕啦，因为绕你看它绕好像很简单，其实。其中的含义你不懂啊，它绕，它可以很完整的让整个萃取很平均，它的手法、它的力道、它的水柱都是很稳定的，你知道吗？那像我们一般啊，最稳定，没有那个技术啊，也没有那么稳定的技巧，我们就是这样子啊，中间倒，这是最保险的，那风味也会是最 OK 的。然后像我们这样子注水啊，就是一直倒。我待会看到到360的时候就可以把上座取开了，然后就可以完成一杯。对，哦，所以你注水要分两次哦。嗯，我这个我们说的断水嘛，大概就是会断个3次以上。嗯，对。因为你如果一直注水的话，水太多反而会造成过萃、过度萃取，因为水过多高于你的咖啡粉嘛，那它就一直泡着煮，对，没办法很顺的这样下来，然后就会造成咖啡会有一些不好的风味啊，会涩啊、苦啊之类的。就其实也蛮建议大家都可以喝这个手冲咖啡，因为它真真实实的可以喝到这个咖啡啊，它所带来的一个风味。所以冲出来就是360cc。对对，嗯哼。然后像喝单一品种的咖啡，它好处是你可以感受到它这支豆子的风味变化，它会产生很多风味。嗯，对，就比较真实这样子。好，那我们完成了之后呢，我把上座，哎。然后接着完成了之后呢，我会用这个搅拌棒啊，把你刚才萃取的咖啡液做一个搅拌的动作。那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在萃取齁，你看刚才萃取每一个阶段它所萃取的物质都不太一样，所以到这个下壶的时候，其实它一开始萃取到后面的时候，它那个物质都不太一样，会越来越淡。嗯，我讲白一点是越来越淡。那我们要让它再搅拌一下，让整个风味可以混合。嗯，对。然后冲泡完成，
然后像我们在店里给客人享用的时候啊，我们除了有萃取好的咖啡之外呢，然后我们还会把客人所点的那一个品项的豆子呢，把它磨成粉。这样子的用意是让客人可以体验这支豆子它的甘香气。嗯，你除了品尝，还可以闻个香。它磨成就是你现在做了这个动作。对，那我们就会整个一组这样子出给客人。80块，哇，CP 值很高。对对对对，超高。对，那客人都可以闻个香，疗愈一下。确定他喝的咖啡就是这个大啡豆。然后。就喝个咖啡，好，那喝有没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我们一般一小口还是一般喝啊，可能就是先闻它的香气，然后先体验一下，它这个有带这种奶香，然后喝的时候，就是像喝茶一样，喝下去你可以感受它前段、中段还有尾段给你带来的什么样的一个感受。像这支豆子就是甜，你会感受它很自然的甜，对。来试看看，有前中后三段就对了。对。哦，有一点果香。对。然后你看前面就是果酸，然后带甜，然后后面的苦也不会很重。哦，原来好的咖啡不是苦的，因为我以前每次喝都是觉得说啊，每次喝美式就一定要很苦，才叫美式，然后不能加糖，不能加奶。你看你喝下去那个中段呈现那个甜味。对对对对对，是让人舒服放松的，对，你就觉得是一种享受。重点是 CP 值超高哦。对啊对啊，太棒了。好，谢谢我们的老板曾建豪为大家示范这个手工咖啡。谢谢。